可是你跟我说了这么多，我都听不明白。思凤，你笑了耶，你笑起来好好看，就像我刚才吃的这个冰镇酒酿一样，刚喝进去的时候冰冰凉凉的，又醉又甜人。思凤，你的笑就跟这个酒酿一样，所以思凤，你笑起来特别好看。喂，有些味道呢，你很想吃到，它却偏偏在你眼前，就不让你吃到。今朝眼底繁华，曾是惊鸿照影，情根难拔。父皇，盖退位。笑着说没有。